接下来要上的叫做电流交互作用的运用。透过电流交互作用，我们有一些产品，有一些运用。我会讲一下 CRT， 讲一下安培剂，重点是放在电动机。马达，对方先马达。CRT 屏幕就是那古时候的，但很大只、很厚的那种电视机。你们现在家里应该都没有了，我们家还是，我家里还是。啊，再来就是液晶电视，液晶电视就不一样，这种萤幕从屁股这边射出电子束，前面有磁场，会使电子束偏向，然后打到前面这些荧光幕的点点上面，答案就会亮，然后从左边扫到右边，从右边扫到左边，那也分了什么交错是不是要你不要管它，就它亮，就等于是好多个亮点都亮以后，就形成一个画面。每秒钟出现几个画面，就感觉它 是连续的，就这样做出来的，叫 CRT 萤幕。用过这个是旧时代以前的做法，现在液晶就不太一样。这就是所谓的安培剂或者是伏特剂，电流流进来，电流磁效应，所以就会受力就会偏转，那么还有个弹簧可以让它弹回来，所以受力电流越大。受力越大，主振就听的就会越多，就可以知道电流就越大，所以这也是电流时效的运用。我们的重点放在马达，马达通过电流在磁场中受力之后，使它可以连续转动装置，这种叫做电动机，俗称叫做马达。马达通电经过磁场。受力然后转动，那叫做电动机，有什么叫马达。所以呢，这些东西通通都有马达，基本上就是好通电之后只要会转的就会有马达，通电之后会转，会有一些转动，就是会有马达，好，就有马达。这个是我给电，对不对？给电让它会转，所以什么？所以是电能换成力学能，虽然电能换成力学能，我们后面要教的是力学能换成电能，这个是电能换成力学能。这件事情你们在小六学过，你们在小六的时候做过，小六的时候做过 ，OK， 好。这个是古时候的，这是旧时代的，旧时代的电动机是这样教的。然后它有一些名称。考试会问，知道要什么名字？旁边要给两块磁铁，永久磁铁，叫做场磁铁，场磁铁。中间有一个线圈，在那边绕，就是会转的地方，那叫做电枢，电枢。最前面有两个半圆形的东东，旁边接一块，那个叫做极电环跟电刷。半圆形的叫做极电环，旁边那个方方的叫做电刷，叫电刷，这个电动机，这样的电动机叫做直流电动机，通直流电会转，你可以看到它固定的电流是从右边进去，左边出来，你转的时候都是左边碰左边，右边碰右边，所以方向都会固定，所以叫做直流电动机。古时候就这样子考，古时候就这样子考你，说请问你，它会顺时钟转还是逆时钟转？你就发现，我们看到左边这个电流是流出来，然后呢 ，N 带 S 大拇指指出来，四个并拢手指头指向右边，手心向哪里？手心向上，所以左边会往上转，右边会怎么样？往下转，所以变成什么时候转？顺时钟转，所以我这样子做，这个马达会顺时钟转，马达会顺时钟转，就要判断它怎么转，顺时钟转。那前后平平的那一边会怎么转？啊？前面那个平平的地方，上面那个向左的箭头那边怎么转？顺时钟转啊？不转，为什么不转？它跟磁场平行，根本就没受力，根本就没受力。对 ，OK， 这就是做。啊，那就发现它每转半圈，它从左边跑到右边的时候，因为它是直流电动机，电流固定从右边流进去，左边流出来，
现在转半圈跑到右边，就从流出变什么？流入。电流方向就换一次，所以每转半圈，电流方向就换一次，然后就保持，所以左边会向上，右边就会向下，所以就保持一直会旋转，保持同个方向的旋转，保持同方向旋转，好，保持同方向旋转就是转换的，像这样所显示的一样。啊，这边有左边是 N， 右边 S。电流量流过来，正极流到负极，然后呢 N 到 S 手一比，左边会向下，右边会向上，所以这会逆时钟转，然后每转半圈方向就同一边，每转半圈方向会换一次，所以保持固定转动。好，这就是刚才所讲的，这个是旧式的电动机这样子画，然后你就判断它如何转。等一下要教新的画法怎么画，也要判断它怎么转。那我们等一下再说，请各位要理解电动机马达的意思，要能够会判断它如何转动。